宝鼎县，刘晨翁。红妆春季，踏月影甘其川市，望不尽楼台歌舞，习习香尘连不底。箫声断，约采鸾归去，未怕金吾喝醉。慎辇路，宣田且止，听得念奴歌起。父老犹记宣和事，抱童仙清泪如水。环转畔，沙河多丽，晃漾明光连底地，连影动，散红光成起。越尽葡萄十里，看往来神仙才子，肯把菱花铺碎。长断竹马儿童，空见说三千月止。等多时春不归来，到春时欲睡，又说向灯前拥挤，暗地交珠坠。便当日亲见霓裳，天上人间梦里。